听说有人卖这个生蚝美食啊，在市区买了3套房。今天我们尝试来制作一下，看我有没有这个实力。走，这个多少钱？这个65。能少一点不？可以给你。看到你这么美女，少一点给你。少多少？少個9.5左右。只要你行開。係嘛？只要行開。来的多了就免费送了是吧？可以，要发发了。嗯，好，要发发啊。发，天天来买好。啊，口才这么好的，难怪你们会这么会做生意哦。生蚝先焯过水，要沥干水分。先来调个粉浆，用一点生粉、粘米粉、公鸡蛋、盐、鸡精、哦，我的天哪！胡椒粉，搅拌，这个生蚝水。哇，这个好好玩！热锅放油，裹上粉浆。起锅。再撒上一点欧芹，这个外表看起来一般般，尝一下先。外酥里嫩的，味道还可以，但是差点感觉。果然人家是凭实力在市区买3套房子的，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做得到的。昨天晚上我们就来这里买了好多鱼回去腌制还有晒啊，今天再过来看一下能不能淘到好东西。走。Tại sao cầm? Mình đồ này lo, kiểu như này cũng như xin thủy chiều. Long càng ngạc hổ. Thầy à? Của Linh mới thầy phạt coi rằng à. Thầy bảo, cùng mày phóng mát không? Đổ.手还没停，我的嘴巴叫他停了还没停。赶紧拎过来，没塞了。好，可以了。哎，不要了，可以了。你这么会做生意，难怪你会做老板喽。好，下次再过来。多少钱一共？好，再给多一点。好，再给多一点。送给我的还是没够钱。发大财，这个老板。发大财了！你看我买这么多青草回去干嘛了？我都没想好，回去不得。你爸不得骂死我！昨天晚上我也不知道怎么整的，买了这么多清仓鱼，这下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解决了。晒好啊，还是腌制好啊？迷迷糊糊就买了这么一筐鱼，还是那个阿姨高手啊，会做生意。可以了，我们今晚就吃这么多，拿来香煎。千年来，不满也自由，他什么自由？形容一件事，两个人天地，是否在海中天边？这就是这到让不起，苍多的感觉变，也很有爱是在圈，心跳的另一边，跌痛我真实的脸，经过的鲜艳，也在手间，我在水里会。一道香煎美味的清汤鱼就做好啦。你觉得60块钱买那么多值吗？剩下的全部送给朋友，送给邻居们，开吃哟！阳江版的凤凰古城，今天晚上咱们来喽！鱼爸鱼妈没有来过这边，自从这边修建完了之后呢，他们就没来这边逛过，所以今天晚上吃完晚饭就带他们过来这边散一下步。走。还可以了拐，耶！走，往那边里面还有一条风情街，可以进去里面逛一下。来，我们一会要去拿一个好东西。在这边？对，就是在这边。在那边的呼喊声好大呀！走，去看一下划龙舟。这里每天晚上都会有人划龙舟。就是为了明年的端午节赛龙舟而准备的，加油！好配合呀！这里改造的很漂亮哈，不像以前了不？你看鱼爸鱼妈现在退休生活就是喝喝茶呀，散散步啊，然后现在又约了19号去茂名那边旅游了。
认识老熟人呢。好，来，我们今天主要来拿这个证书，感恩志愿者协会公益形象大使。好啊 ，OK， 有咩公益活动喊我嚟做？好，等我先行行先。哎，好，拜拜。回家去，主要过来这边上一下步，见识见识，对吧？我们上期视频不是只花了100块钱就实现了海鲜自由吗？有很多网友不相信，走，今天带你们去问一下老板娘。Hello， 你好。叫姐姐，叫什么阿姨？我说上次花了100块钱就买了5样海鲜嘛，有很多网友不相信嘛。可以过来试一下。对啊，你过来买就有了嘛，好对吧？这次给我称一点虾吧，这多少钱一斤？野生的不？野生的。好。我全部要了，能给我便宜一点不？小2块，小2块可以的。这里有多少斤不多吧？95。95。上次买5样才100，今天买1样就95了。姐姐，谢谢。今天咱们就用这个虾做一个非常独特的菜式，走。点点盐、椒粉、生粉，搅拌均匀。锅里放油，腌制好的虾。挤上一点芥末酱，搅拌均匀。撒上一点欧芹碎，来，最后一个菜。这个什么菜？这个是虾球啊，来。哦，好像酸桃一样。哦，好吃。这个好吃，新发明的。哎呀，好吃。好吃啊。酸酸甜甜的。我来吃一个。不错。这是第1次这么做这个虾啊。哇。那不简单。有几种味道。酸酸甜甜的，还有一种呢，脆脆的，就是薯片脆脆的。对，香香。这个味道好吃，不错，大家也可以尝试一下，这样回去煮来吃。现在已经是晚上8点半了，菜市场这边呢还有很多人在卖海鲜呢，等我们过去看一下，特别多的阿姨们呢。这海鲜琳琅满目的这么多，而且这么晚了还有这么多人在买海鲜呢。难道跟我一样想买一点，明天回去晒？高丽多少钱一斤？25啊。25。海钓的是海钓的，看眼睛蛮清澈的，应该比较新鲜。买完23，就那么一点，还有吗？这个大肚的，这大的多少钱？30。25啊，好吗？要肉要啊。对，这样。这位老板娘是爽快之人。哎，我现在爽哦，能爽快哦。要不卖都给多点吗？我反正不会没有他，没有告诉我。就是意思就是把它卖完才可以收档，卖不完的话就卖到这个地凹下去为止。这阿姨，这个阿姨挺幽默的哦。这个多少钱？13块给你。这个白鲳鱼回家尝试一下腌制一夜城，看一下好不好吃。一般的我们都是用这种刀里啊、金线鱼啦来腌制这个一夜城的，这个呢就没尝试过。可以了，我不要那么多了。你看现在都差不多9点了，还有这么多人在买鱼呢。买了一大袋了，明天再处理它，现在太晚了。昨天晚上花了189块钱买了这么一筐鱼，里面有2种鱼。今天呢，我打算用这个金线鱼啊来腌制一夜城，非常好吃，是咱们阳江的特产了。清洗干净，沥干水分就可以腌制啦。铺上盐，用粗盐把它铺平，然后再放上粗盐。昨天不是买了一些白鲳鱼吗？在底部，然后我们可以一起试一下腌制一夜城，看一下味道怎么样。
昨天晚上那个阿姨已经帮我去了内脏了，马上出盐。189块钱买了这么一筐鱼，你觉得值吗？这些呢腌制好了之后，咱们也可以用来香煎啊，或者是清蒸，配饭配粥都是非常好吃的。那剩下这些呢，咱们拿出去晒鱼干。